木棒的绑线过程。好，现在教大家如何绑线，要有一对棒，一捆线跟一只手工刀。好，我们先来量线。这线如何量？从你的大拇指拉长，就到你的大拇指这里，手工刀。好，就教大家如何绑线，打一个结。然后再放一个六过来，六六六，然后再转下去，然后再转进这个结，然后把它拉紧。好，这个结就能变大变小，就拿你的棒把它套下，接着另一边一样打一个结，放个六，转下来放进去，拉紧，同样的套起棒，这样收线。就这样完成了。